手游酷玩。昨天给大家留的作业是帮身边的人做一件好事儿。海盗僵尸，你先说说看。老师，我帮楼上的老奶奶擦了玻璃，老奶奶很高兴，还给了我一个大苹果。真好。蜂窝僵尸呢，做了什么好事啊？我帮对门的老爷爷下楼取了报纸。做的真棒啊，真好啊。也不错。路障僵尸你呢？我家隔壁的赵阿姨20多年了还一直单身，于是我亲了她，帮她告别了初吻。什么？你给我滚出去！做好事。那你喜欢记得点击订阅哦。